我的徒弟今天出师了啊！看看，徒弟准备下毛了，准备起毛哈。看我徒弟，工作准备好了，看，正在起毛。这就是徒弟第一步干的事情。徒弟第一步干的事情啊，看看徒弟。哎呀，就给你拍，丑一点，徒弟都要丑一点好，不然你老公不放心。我给你拍丑一点，你老公放心，拍漂亮了，帅哥好追你，老公不放心。看我徒弟那拍漂亮的，我都不给他拍漂亮，我给他拍的是素颜。小眼睛，看小眼睛啊，小眼睛在看着起毛呢。徒弟好好的值班，徒弟你要值班哟，到时候叫你杀猪。你看徒弟也没看了，你要在你工作岗位上去，徒弟。